现在能看到水面上有一点这种涟漪出来。 No way! 下去 No 哐 way! 就是一口。 No way! 哈哈哈！这个是泰国土生土长的一种鲶鱼，但是超级有 When this 劲 is finished, take that drag out. Real important. 哇！看这鱼比我们今天钓到的所有鱼，包括刚才那条大的100多斤的巨骨舌鱼还有劲儿。麦克一个抛竿直接抛在了这个涟漪正上方，跟着就是一个水面的接口，砰的一声。You got that part, right? Yeah. That's crazy. Wow, this is heavy. It feels like surfing here. 看看这鱼竿被拉的，兄弟们。又冲了，又冲了，还在冲。我觉得这条鱼至少100斤以上。OK， 兄弟们，刚才麦克有说啊，这条鱼很有可能是，甚至是60公斤，有可能我听错了，不是60斤，而是60公斤的大鲶鱼啊！而且这种鲶鱼像鲨鱼一样，它后背的这个背鳍会高高的竖起来。待会儿咱们把它接近水面的时候拉出来看看什么样啊！千万别划开，这个是连我自己都没想到在这边会钓到的鱼种。Oh, it's taking away again! Woo! Woo! Okay, now I know why you need this type of rod. It's like one rod for all. I hope it's a little bigger than that. Oh, 看看兄弟们啊，好了，大潮往上了，看来鱼要接近了。Oh, I see the chop. Oh, see the back fin. Oh, that's so cool. 现在麦克说了，要让我们的向导 Park 就换一个大一点的抄网了。来，拉出来看看。Whoa, bro. 还是很有劲儿。Dijon, how long did that take already? 8 minutes. 8 minutes. 一条淡水鱼啊，它竟然还在往外出现，泄力已经很死了。现在这个从这个鱼竿上，我自己感觉到了拉力啊，现在泄力的缩刺程度应该至少能到17、18磅的状态，因为每一次出现，你能感觉到它那个出现的力量是很吃力、很吃力的。Chanel, big bait runner doing its job. Yeah. 能听得到啊，线背里出现的时候是那种咯吱。哦 Whoa, bro. 叫 slam moment。刚刚因为下面这个竿足打滑呀，直接弹到我的胯上了这个鱼竿的后半部。80 Big one. 啊！现在麦克往上加了20斤啊，说应该大概80斤的鱼了。 They just fight pound for pound, chop fry catfish. Yeah, Excellent fighter. yeah, excellent. Oh. Holy！ Oh. 这是鲶鱼吗？我天呀！这是第一次闪现了一下它的真身。看看这条鱼拉肌力有多大，现在已经这拉扯是第6、7轮了，我觉得它还在奋力的往外跑啊！ Ground 360, bro. 你看，好了，快出水了，兄弟们，出来了！哦，哇 ，looks so good！ Wow, that's the most beautiful catfish. The shape of the body. 这是我们刚才用整个机架子钓上来那条鱼，半个机架。OK, it's going in, it's going in. No, no. Oh, pound to pound, they fight. They fight harder even than some saltwater fish. Head up, you gotta bring the head up. I tried. Oh my god. 来，露个脸吧，兄弟。 Dude. Oh no! Oh, we turn back again. Oh, Don't do it, bro. So wait till he comes around again. Don't Yeah. go too much further in. Oh There we go, there it is. really hard. Oh my 看它后面那个高高的背鳍，像天线一样，还往外 Keep him up. 拉出一小截儿。 There he goes. There he goes. Go. There he goes. Woo! Whoa. Woo! Look at that. Wow! Okay. Holy! Made it a little bit. It's a catfish on feeding on the top of the water. 兄弟们，这个是在水面吸的鲶鱼，在水面吃饵的鲶鱼啊，兄弟们，太有劲儿了！看我们向导用的这个小钩，这个就是我们用钓这个鱼的小钩。
和我们平时的鲤鱼钩也差不了多少了，基本就是野钓的鲤鱼钩。下面是一节还是我说的像麻绳一样的布线，中间一个八字环，八字环上面呢是一个150磅的鱼线，鱼线里面穿的是这个水漂，我不知道咱们中文叫什么，它叫 water bubble。我们说它是水漂，是因为它里面装着水，里面有一点空气，这样你的整个鱼饵是在水里面的悬浮状态的。好特殊啊！这个竟然是鲶鱼，它的背鳍上面有像天线这样，像海水鱼一样的这个，我们叫顶鳍还是背鳍啊？非常健康的状态，很厚，它的这个鱼鳍比我的手，它中间厚的地方和我的手指的厚度基本是差不多的。而且摸起来非常肉头有劲儿，这鱼要做起来，光这鱼鳍可能够你吃一盘的。看看这个大脑袋，哇，要不是我们手头的这根管子就是不断的往水里面打气的，目的呢就是为了让鱼它恢复体力，恢复得更快一点，给它更多的氧气，让它循环到它的体内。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如果你想和鱼合影的话，不管这条鱼是大是小，麦克他这边的规矩就是希望你到水里面来和鱼合影，尽量让鱼不要脱离水面，因为在这边在非常热带的地方，其实这些尤其是比较凶猛的大鱼啊，它们对这个水啊，包括对它体内的氧气的这个敏感度还是非常强的。那即便我可以把它这样像双手勒起来，但是事实上像这么大的鱼，你对它的这个内脏的伤害还是很大的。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向导，他来抓住鱼头，我来抓住鱼尾，给大家来看一下这条鱼它有多大。这外观和它的战斗力简直是绝了。刚刚经过了10分钟，真的是把我累得够呛，而且很重的杆子，很重的刹车，把我的腿硌得淤青淤青的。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目标鱼之一，应该说是在我的单子之外的意外收获的目标鱼，简直太爽了。